你们仨全是鸭蛋啊？怎么可能？我们来看看就知道了。大宝，先来看看你的题目。我的妈妈早起忙做饭，买菜又买米，真是了不起。妈妈您辛苦了，长大以后我要报答您。老师，大宝的作文写得很好啊，为什么是零分？哪里好了，全部都是错别字。题目我的妈妈，以为写的是他的宠物小马呢。哎呀，写太快了，没注意把妈妈写成马马了。还有做饭写成做饭，更过分的是报答写成了报答。咋了，你还要打妈妈？要是让胖阿姨看见了，肯定要揍大宝。好吧，我知道错了。大宝你可真笨，错别字这么多。小贝你别笑，上来读读你的作文。读就读，题目做好事的一天。今天马路上有很多狗屎，让我大吃一惊。老师说过要做一个赶紧的好学生，所以我就把满路扫得赶赶紧紧。大吃一惊，小贝没想到你的口味这么重啊。我写错了，应该是大吃一惊。还有你的老师写成了老师。我知道了。小贝你还把干净写成了感情。哎呀，我知道了。老师，那我的呢？我都检查好几遍了，肯定没有错别字。我的梦想是有一个听话的老师，每天给我吃零食，每次考试给我100分，每天都不让我写作业。熊妹你还真是想得美，这就是你得零分的原因。接下来让你们看看我们班小雪的作业，她可是我们班的100分。我的题目是我最喜欢的夏天。我最喜欢夏天了，因为可以跟好朋友一起吃凉凉的雪糕，还可以吃很多美味的水果，有西瓜、哈密瓜、樱桃、荔枝。你们看小雪的作文可是一个错别字都没有，你们要向她学习哦。不对，小雪也有错别字。哦，哪里有错别字啊？哼，沈伟老师，你连小雪的错别字都看不出来，我才不告诉你呢。啊，这我真没看出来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小雪的作文里哪个字是错的吗？知道的话快告诉老师吧。